朋友，刚才这个我们听到这个马家辉啊，还在跟我们说看建党伟业的热情啊。那么我们锵锵三人行呢，今天是不是要讲这个呢？当然不是，子东、家辉跟我呢，跟大家谈一谈高铁的事儿。但是呢，你刚刚说那个话让我很感慨，就他说啊，看到现在有年轻人在微博上说，看完了建党伟业之后，也很有了热情澎湃，想主导，这可不行，这可不行，这可不行。但是后来搞清楚了，人家的年轻人是说很想回到那个时代参与建党伟业啊，不是现在想建。没有，每个人也不能扭曲人家的想法嘛。人家不这个意思啊。我也留言提醒他年轻人别乱来，别乱来啊！看完建党伟业。没有，而且每个人有他的想法。比方说，里面有人说，假如是喜欢写文字的人哈。就说哎呀，想回到那个年代，原来那个年代还可以办报纸的，对，还有还可以做蛮多的事情的。但人在一个时代往往看不清楚，你不知道你在这个时代，你不知道你错过了什么。对，那个时候我们的一个同行叫沈彦斌，年轻轻的年轻轻的编小说月报，是同时也参加马列主义的学习小组，陈望道组织的学习小组，一大开幕的那次会没去，编小说月报那么忙，要参与五四文学革命，错过了。对，对不对？后来他们跑南湖去了。当然了，参加的人也并不一定都一定是革命家。后来不在周佛海，周佛海啊，陈公博啊，对不对？对吧？张国焘啊，这个对不对？你碰到毛泽东、蔡锷生是好了，你碰到那个瞿秋白好几次了。后来到1927年，国民党412在上海吧，清党吧，那个大屠杀嘛，是他在武汉那个时候讲，汪精卫不是还是左派国民党吗？是，他当时是民国日报的总编辑，是，所以地位很高啊，对，地下党，董必武这边给他一指令，要他去南昌，他结果去了哪里啊？跟女生去了庐山，你们他后来很有名的文章，从孤岭到东京嘛。对。后来我看他的书，说我所走过的经历里边说，他就解释他在武汉买不到票去南昌，写了两页。我当时看不懂，我说你买不到票就买不到票，你何必要写两页呢？当然，你想想他那个庐山这个度假度的，当时去庐山7月份呐，1927年7月份呐。8月1号就是南昌起义啊，开玩笑，所有参与的人，叶挺啊、陈毅啊、林彪啊、周恩来啊，后来都是元帅啊。所以你看这个汪精卫，在时代里错过了，自己还不知道。他错过了什么？他就是买不到票，主要就买不到票。所以今天在中国呢，这个铁路买票为什么是个问题呢？你错过了，就可能错过了建党伟业了。今天就给大家讲这个京沪高铁啊，现在不是要开了吗？这个买票呢，我听一些朋友啊，像加藤加一，他就说这个买票啊，发现有点难度，说很多人都误会，以为说这个高铁票价高，是不是？媒体不是老说嘛，这个不划算，老说这个，哎呀，其实门可罗雀，没什么人坐。他说不，其实买票高铁的各地高铁买票人还挺多的。然后呢，常常买不到票，而且他这个票呢，你只能到这个车站去排队买。据他的说法啊，加藤的说法，说你还不能够透过别的方式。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因为他是个外国人的原因。那么反正无论如何呢，我奉劝这个铁道部门呢，买票得让大家方便点，要不然将来又多了几个汪精卫。很方便。我坐过上海到南京的，很方便，有很多就是自助的买票。那是高铁吗？还是动车？是高铁。高铁就是非常快，就是上海到南京1个小时15分钟，是吗？可是没有，子东，你说自助买票还是跟文道说的要去到车站才能买票嘛？对，不能预先上网，好像买在香港买电影票哈，买车票就是可以上网预定选位置哈。你是没有办法，要去那边有就有，没就没。应该也有吧？我觉得挺方便的啊。是吧？或是人家帮我买。反正呢，我说啊，今天为什么咱呢要说这个京沪高铁的事呢？是这样。就是万众期待的一件事儿。我们知道中国现在成了高铁大国嘛，这全世界盖高铁最牛就是咱们国家了。你看美国吧，这个现在跟我们学习国家不行，它差远了。美国呢是当年世界上面第一铁路强国，就是说美国的这个崛起啊，其实是跟铁路有关系的。哎，是我们中国人修的铁路，哎，我们还是中国人的贡献。那么当时我们华工去美国建铁路，贯穿了它2个大洋，那么促进它国家的繁荣。
那么当时我们国家呢，其实有一条洋人建的铁路就在上海，但是那条铁路后来我们用钱赎了回来，还把它给拆了嘛，不是？对，那现在呢不一样了，现在美国铁路网已经落后，因为他们发现他们花不起那么多钱搞高铁，那政府负债累累，搞不定。但是我们中国不一样，咱中国不缺钱，那么所以再加上四万亿就是不差钱啊，所以呢这个叭叭叭叭叭，这个高铁呢在过去几年间就搞起来了，搞起来呢现在呢要推出了，结果一推出现在有几个问题，什么问题呢？第一就是说发现这个高铁票原来大家都说贵，所以现在它得降价，它不止降价同时还减速，原来我记得好像说最高时速是350，甚至有人说说380都行，我记得现在要减速了，减到300。那么这就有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你这个高铁，如果你是到了300的话，那这个高铁的这个意义就好像少了一点了，半高铁，半高铁了。然后呢，当然你这300还是很厉害，还是很快了，比新干线快了，没错，比新干线快。然后而且另一方面呢，也有人说啊，就这几天的消息，一些杂志就说了，说原来啊，过去讲350啊，根本是忽略了安全系数，对对，这根本是不安全的，实验不能这样做，对，那个实验不能这样做，说这个其而且还有一点，我们老说这是我们自主研发，其实现在大家都知道事实不是，它主那当然是有自主成分，但是里面的核心技术仍然是用德国跟日本的啊，那么甚至那时候不是照片拍过吗？他连那个洗手间里面那个上面那个贴纸，日文的贴纸都还在，还没来得及拆，被记者发现了啊。那所以呢，这个东西呢，现在得减速了，然后呢，也得这个减价，方便大家。那到底这个高铁大家会不会坐呢？我先引诱大家看一看，你们看看这照片。这是什么？你看一看，哎、漂亮！你看看，这是高铁的，这是豪华。VIP room 啊、，VIP 座。那这个 VIP 到底是谁坐？反正我们不知道，反正是 VIP， 不会是我们。那接下来再看看这个，勉强我们也许还用得起了。这是里面的吧台啊，有酒吧间、厉害吧？还有呢，再看看，这是什么呢？这是洗手间。哎呀，看到这个洗手间，你敢开不？想想看，从前我们坐铁路那个洗手间跟、这个，大串联的时候，那个一个厕所里边挤好几个人。没错，你说这里头现在能挤12个人了。他这洗手间有点奇怪，没有蹲的吗？中国人不蹲，那铁路都用蹲的。什么年代了还蹲？北方的人一定抗议啊！是啊，他说他就蹲在上面蹲嘛，你站上去蹲。不是我为了其他乘客着想，你站上去蹲嘛？这不是不行，不能提倡这个啊！好，再看这什么呢？这是这个好像是一等舱了，头等舱啊、一等舱了，一等舱了啊！好，再来看看，接下来这是什么呢？这是二等了啊！这是不刚才那个公务舱，这是一等了啊！接下来这是什么呢？再来一个，这是三等了，这就相当于过去的硬座。对，也不错、也不错，真是这看起来真是感慨。哎，其实我不太明白哈，为什么要减速、是比较安全哈？比较安全嘛。可是他不减，他改名就行了，叫高维快铁。你好，他其实还是你就愿意，你就还是愿意，我你就来做吧。我其实很同意，我觉得现在所有的中国的高铁系统发展得非常好，现在第一位的任务是安全，我也觉得是。现在要是出一个什么安全，这个对这个打击太大，所以你跑300、350，这个锦上添花了，这是锦上添花，而且已经超过新干线了。是，你想我们的核心技术虽然来自于德国，但德国自己没有修这么快，对。对不对？欧洲没有用开的这么快。这个相比之下，这个德国就是弄了一条在上海这么做实验，德国自己并没有这样修。德国没这么做。他们为什么不修？他也有他的考虑了。当然，德国地方没那么大，对不对？没有我们这么幅员辽阔。日本有一条新干线，他也没有加速到那么快。我前一阵看到有中科院的教授在说可以达到400多，我当时的心里的想法说：你们别这么比，别比大跃进的这一套。对不对？安全第一，安全第一。哦，那个啊，其实就等于你开车，我们马路上的车全部都能够开到180、200的，对不对？是、但没人会这么开嘛，就这个道理嘛。300就非常快，对，300就非常快。不过呢，再说一点啊，就是我们一过去这几年发展高铁啊，效率是全世界之冠。对对，我们可以说是不惜代价，有时候修一小段这个隧道。其实按别的国家，他会计算很多成本效益的东西，我们基本上也没管，因为你知道铁道部很独特嘛，铁道部基本上像个省一样，他有自己公安、有警察、有检察院、有法院，
那基本上这他是可以不惜代价的去完成这些任务，但是问题是现在真的要服务大众了，你就不能说不惜代价的要提高速度，这是肯定不行。但是他另外一个速度我是不大明白，就是说我看了很多报道，就是这次一路沿线啊抢时间非常厉害，就是一定要赶在这个本来说是一年底通车，可是现在要赶到六月七月通车，我不知道这个中间有什么特别的含义，为什么要抢这半年，因为我看了一连串的报道，有很多东西都是真是赶不及啊，使得沿路修的人啊压力巨大。哎呦，像深圳哈，深圳最近哈，也是大赶快上，但他是为了大运会，对不对？这没办法，这运动会日期塞好了，你得佩服他，现在还有五十多天啊，对，什么都还没修，都是一个工地呢。你真的得相信这个国家的速度。我最近去了澳洲嘛，感触太深了，这澳洲人太慢了。所有的中国人我在那里碰到，从领事馆的参赞到打工的学生，问他澳洲什么情况，慢了，就是说这个国家很慢，所以为什么觉得他慢，就说明中国人现在这个速度。但是我对这个完成的工期这么赶，我就搞不清楚，跟这个我们前面说的建党伟业有关系吗？赶在你说赶在今年，赶在七月一号，赶在对党的那个九十周年，对那个会不会是那个？可是坦白讲，我仍然觉得这种事你也不应该瞎赶，就是你不要变成什么任务这么来看，应该是还是尽量怎么样能做好。我知道深圳那个深圳湾大桥那个时候要赶在九七十周年，对，就零七年的七月一号。赶出来的，就像香港的新机场嘛，那时候也是这样赶，赶在结果根本没准备好，全部有漏水啊，运作瘫痪，那时候一塌糊涂。我就希望吧，现在高铁也是一样，就我们希望还是不要为了赶而赶，还是最重要这种东西啊，还是新东西啊，应该是越安全越稳妥，不要出事儿，这才是最重要的。你现在你如果说我们不知道，但假设你真的是为了政治任务而赶。到时候万一出了错误的时候，那错误难道不就成了政治错误吗？你想想看，那就很不好了吗？锵锵三人行，广告之。说到这个高铁为什么要减速，有这么一个说法，说是怕跟民航竞争。你知道，就是人为限制它这个市场，为什么呢？因为你算算看啊，假如你京沪高铁开通，你速度这么高的话，你其实跟搭飞机、搭民航机是差不多了。现在是五个小时是吧？对啊，那所以现在民航啊，就基本上压力很大。现在最怕高铁的是谁呢？不是一些说担心安全的老百姓，或者说怕它票价贵，怕的是什么？就是这些民航这些企业啊，这些。他们就担心你高铁一弄好了说，那我们这飞机谁坐？因为你事实上你之前呢，你是看到有先例的。你比方说像欧洲现在几个城市之间的航班很少人坐，为什么？因为欧洲的铁路网太好，对不对？我们去欧洲基本上就是铁路。欧洲内陆飞机有时候可以买到很便宜，对，很便宜嘛，就是因为你铁路太方便。说伦敦去巴黎哪有人搭飞机的，都直接过隧道过去了嘛。然后呢，你再看美国啊。美国为什么这个高铁一直难搞呢？有人就说这是因为美国太依赖航空，它这个压力会很大，它整个航空业就不愿意你发展这个铁路。所以今天中国也面对这个问题，就你高铁跟这个空运啊是有这个竞争在这里头的，所以他可能想着呢，就是让高铁先缓一缓。给民航一个转型跟喘息的时间啊，有这么一个说法，很体贴的。如果是最善良的发展的话，良性互动的话，它倒是一个契机，可以促使民航改善。因为民航它现在高铁总体的时间还是比飞机，尤其北京上海之间哈，北京上海飞机还是两个小时嘛。那你就算扣掉两边机场的话，大概四个小时。但问题是，你知道准点是不正常的，哎呀，对不对？我们都对，你说到重点，你上了飞机以后，他会告诉你。
这个空中管制。哎，没错。据说中国的领空，中国的空中管制到底是怎么回事？开放的很少。没错，没错。军事用的很大。对，这跟美国的领空很不一样，跟全世界都不一样。哎，所以呢，这个你要说航空公司吧，航空公司说不是我的责任，没错，是机场不让我飞。没错。你问机场吧，机场说不是我的责任，这是空中管制的一个责任，要么是对方对面天气下大雨，要么就是空中管制。所以乘客在这方面，我一直觉得，如果以此来为一个契机，把一个环节叫每一个环节到底环节出在哪个部门，我爱祖国的蓝天嘛，那人民当然蓝天为人民服务嘛，你怎么样最重要的军事的调动，当然最重要，南海现在越南要来欺负我们了啊，菲律宾来搞我们了，那这个调动你去调，我们坐在这里干等也没问题。但是如果你不是这么重要的，不知道什么事情，你让你知道中国现在的航空啊到了一个什么地步，你知道中国现在坐飞机一年多少人吗？你想不到，80年的时候啊是200-300万，现在是2亿多。哎呦，你说一年算算下去，全世界第二大航空国，你能想象吗？中国12亿13亿人，6个人里面就有一个坐飞机，这个人次，这是人次，哎，这是人次，哎，这是人次。那你想，所以每天哈，70-80万的人在坐飞机、啊。那你不能这样比，因为中国这么大，等于欧洲10多个国家、20个国家，那当然人次加起来很多。那另外很大的印度哈，这个航空量等于香港。那它的经济规模不一样，所以不仅仅是大。但是重点在于说，中国啊，除了说经常什么误点以外啊，令人生气。我在中国飞来飞去的，其中一个最愤怒的地方在于说，飞机场所提供的餐饮服务啊，我觉得全世界最糟糕。他还计较这个，我从来不哎呀，因为这准点就很高兴了。因为这两个是相关的嘛，我通常是因为误点，所以得在机场待着，是吧？然后你去任何飞机场，包括上海。你就发现通常这么大的飞机场啊，北京比较好，首都机场啊，上海这么大的，别说其他南京啊什么，那么大的飞机场通常只有1家2家餐厅，你就明白一定是垄断的。那当然。然后里面的咖啡卖88块钱人民币，等于100多块港币，比香港的蓝山咖啡，对啊，普通咖啡比香港半岛酒店的咖啡还贵，绝对是全世界最贵的咖啡。每一次我坐在中国的飞机场，我就觉得你用想象力把它想象成是你在半岛咖啡半岛酒店里面坐着喝这杯咖啡。重点不一样，我在半岛酒店的话，那个服务员会过来 Sir 会跟我微笑对我鞠躬在接你喝什么就这样给了100块港币，是这样，这叫民俗文化村嘛，你就当做是吧，到了这个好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说到这个坐高铁啊，到底跟坐飞机哪个好呢？刚才我们的结论好像是告诉大家坐飞机现在问题很严重，因为我是很同意啊，这个航空管制啊，我遇过好几回。比如说你说我去北京吧，我现在是每2回去北京就必有一回呢一定要误点，而且误的还相当严重。而误点的原因是什么呢？有时候天气不好，可是我从来也不太明白，就比如说北京天气不好啊，说大家得晚点起飞，怎么样？误个半天一天的都有，这也就算了。可是回想起来，比如说香港、台北，我们这些亚热带地区都是会有台风的嘛。我们这边是台风，我试过，连香港这个8号风球、也起飞，它都照起飞照降落。那你北京什么样的天气不好，能严重到这程度呢？那第二呢，就是说这个航空管制吧，这的确也是一个大问题。就是我们的空中的航道资源，的确是军方使用的比较多。那我们但你刚才说希望慢慢将来说这个军方资源能不能让出一些给民航，因为民航需要存在嘛。可是问题是你要想军方也有话讲啊，他说要保证国家安全呢，我们国家什么最重要呢？安全第一嘛，对不对？那所以这也很难搞。但那有很多别的国家他们怎么分配，他们也保证他们的安全。那我们国情不同嘛。我们安全考虑比较重要。那我们大国崛起，人家来欺负我们，对我们不利。可是说回来，现在这个航空业还是回到那个老话题说，它最严重面对高铁的竞争嘛。所以你说有一个阴谋论说高铁开慢一点，保持航空的竞争力。其实它可以相对双管齐下嘛。
也下命飞机开快一点，对，这样的他改善。我全常觉得飞机开得慢，就是这个意思，就是。其实我们不要他开快，只要他准点。准点以前呢，以前不准点呢，我们是真没办法。对，你北京到上海应该飞五六个小时，五六个小时能到。对，你要十个小时，我也没办法。那现在我有办法了，我可以换另外一个方法。你说真的，你比如说从香港到北京吧，你如果说高铁是八小时能到的话，在我看来其实跟坐飞机现在差不多。对，飞机你要连误点算上，还有飞机场的那个很大的一段路，还要提早两小时到，等等。而且别忘记发展下去，它是一盆大生意哈。高铁会有很多花招出来，像我们刚才看到那个照片，空间很大嘛。哎，等一下，我必须给你看看，说你说花招有你喜欢的，我们来看看。你这个坐飞机有空姐吧？坐高铁你知道有个什么姐吗？我们来看看，车姐。这不叫车姐，这叫高姐。高姐在干嘛呢？在含筷子。你知道为什么要含筷子吗？练习微笑。我以为在挑逗，没有，这什么挑逗？在含筷子。我觉得说他的花招在于说要挑逗，因为你说那个附加价值，我心里想的不是这个，跟什么美不美女无关，是说比方说空间很大，可以给你脚底按摩。对不对？我觉得说你坐几个真的，高姐还给你脚底按摩，不一定是他买嘛，你可以找按一个脚趾50块。没有，我觉得说话说回来啊，我们还是要替坐飞机说一些好话哈，因为我有点担心，像高铁的空间太大。这是我的偏见哈，空间太大的时候，中国的坐得舒服了，你又不行，乘客会乱成一团啊！我不晓得，我最近有些机会在内地跑动啊，在火车站等等啊，他们在打扑克牌，要跑来跑去，一向都非常吵。你以前不坐火车吗？我刚看那个人家那二等座，我多感慨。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同志情谊的好地方，你知道吧？对不对？半夜就在那打扑克牌。